我之前常去看医生，他就说是不能喝热的，对不对？要温的，因为他好像说咳嗽喝热的话会越咳越严重，是吗？冰水是一定不行的，对但是喝温水、热水的话，其实有时候看，其实如果大家有个经验哈，如果小朋友得到那个疱疹性咽峡炎，就是所以肠病毒的一种，你知道那样子，他连室温的水都喝不下去，他这时候只能吃什么？只能喝冰水。对，所以有时候其实你自己去试看看，你现在的状况到底怎么样，哪一个你比较舒服，其实你的身体会告诉你。所以一般来说都是喝温水是最好的啦。就是要多喝水这样。